台南东山的超商已经在清销当地的超市一样有确诊者足迹，台南再加二，其中这家连锁健身房确诊者天天来，也是清销重点。新增两人是医院的药师和药师助理。3月5号、3月6号的时候，他那个时候就可能已经具有传染力了，所以我们特别跟各位报告他两个礼拜前的这个足迹。接驳车是该家医院专属，没有去载其他的病患。 有缆车传播链衍生案2097次，搭医院富康巴士传给4个人后，全院扩大筛检，两名药师人员一男一女呈现阳性。足迹回溯14天，因为两名确诊个案框列的人数也高达891位，其中确诊者天天去的健身房371人，和参加玉米迷宫16去的民众440位，共813人得自我健康监测。台南新营卫生所的筛检站也已经是常常人龙。我们来检查看一下，就来筛。 一下，一些安心吧。新营跟盐水最近不是有爆发很多，我们就想说来快筛一下。台南疫情拉警报，市府绷紧神经应对，当地居民也小心谨慎，前往快筛求心安，能不能及时阻断可能的院内群聚和社区传染，14天内仍是关键。三立新闻王少来台南报道。